汉武帝时期的最大政治悲剧，莫过于太子刘据的叛乱和被杀。作为汉武帝的嫡长子，刘据为何从准皇帝沦落到凄惨死去的下场？在刘据一步步走向深渊的过程中，是否又曾有绝地反击的机会？虽然历史早已盖棺定论，但我们不妨以上帝视角重回2000多年前的长安，去探求一下刘据为什么搞不好与上司兼老爸汉武帝的关系。刘据出生于元朔元年，此时武帝已然28岁，距离卫子夫进宫也已经过去了11年。作为汉武帝姐姐平阳公主送给弟弟的舞姬，卫子夫起初并不算得宠。史记记载，卫子夫入宫后曾长达1年没有得到临幸，以至于卫子夫心灰意冷之下，竟跑去请求刘彻放他出宫。事实证明，这一招以退为进，着实精妙。本来已经忘记那段露水情缘的武帝，见到卫子夫后，被勾起曾经的回忆。卫子夫也由此重新受宠。虽然他的第一个孩子是个女儿，却依旧令一无所出的皇后陈阿娇极度的发狂。有趣的是，陈阿娇似乎觉得女人不应该为难女人，于是选择派人绑架卫子夫那个做宫中侍卫的弟弟卫青。按照正常的逻辑，陈阿娇以皇后之尊要为难一个刚入宫不久的侍从，可谓易如反掌。但卫青在宫中颇有人缘，同僚公孙敖竟招呼了一帮同袍，硬生生地将卫青从陈阿娇的手中抢了回来。事情发展到这一步，自然不可能不惊动刘彻。除了对陈阿娇更加不满之外，刘彻对卫青和公孙敖起了兴趣。在刘彻看来，卫青不过是自己姐姐平阳公主送来的一名骑奴，在毫无家世背景助力的情况下，竟能很快便在宫中卫士交下一帮同生共死的好兄弟，可谓人才。而公孙敖见好友蒙难，毅然选择助权相帮，也算得上义士了。此时的刘彻正被祖母窦太后打压，为了自保，更为了积蓄力量，刘彻敏锐地抓住机会，以卫子夫为核心，迅速打造一个为自己所用的卫氏外戚集团。基于这一政治考虑，得罪了陈阿娇的卫青和公孙敖非但没有被处罚，反而一路晋升。同时，卫子夫的姐姐卫少儿早年便与小吏霍仲儒私通，并生下了一个名为霍去病的孩子。建元6年，把持朝政长达22年的窦太后终于病故。终于熬出头的刘彻当即大展拳脚，一边罢黜百家，独尊儒术，一边出兵匈奴。虽然未能歼灭匈奴主力，却也彻底终结汉朝屈辱80年的和亲政策。元光4年，刘彻处斩了身为丞相的窦太后之侄窦婴。不久之后，皇帝的舅舅丞相田汾病逝。政治上再无掣肘的刘彻随即废黜了皇后陈阿娇，并命令卫青、公孙敖、公孙贺和李广分别率军出塞，主动进攻匈奴。虽然4路大军之中仅卫青一路获胜，但刘彻依然非常欣喜，这意味着对汉朝与匈奴之间攻守一行了。与此同时，卫子夫也应景地为刘彻诞下了刘据这个长子。大喜过望之下，刘彻当即册封卫子夫为皇后。此后，卫青不断立下军功，6次深入匈奴，踏平祁连山，基本瓦解了北方匈奴势力。托他的福，卫氏家族如欣欣冉冉升起。为了进一步笼络卫氏一族，元寿元年，年仅7岁的刘据被立为太子。但作为皇帝，刘彻怎么可能容忍有人一家独大？卫青崛起的同时，刘彻也基于帝王心术，平衡朝廷势力的需要，扶植霍去病来分走卫青的军功。有趣的是，史书虽然没有明确记载卫青对刘彻重用霍去病的反应，但霍去病每次出征都几乎得不到卫青、公孙敖的直接支援，却是不争的事实。元寿4年，卫青、霍去病分别率部出塞，各自大败匈奴。战后论功行赏，霍去病和卫青一样，成了高于丞相的大司马。这种霍去病火箭提升，卫青原地踏步的安排，并朝野上下看清了局势走向。从此之后，卫青的权势逐渐减退，而霍去病日趋显贵。年轻的霍去病没有因此飘飘然，他知道皇帝是要自己制衡卫家，而由他扮演这个角色，总比其他人要好。所以他有意疏远卫家，转而去找自己的生父霍仲儒，并将同父异母的弟弟霍光带回长安。同样，霍去病也没有对太子刘据表现出太多的支持。元寿6年，年仅24岁的霍去病英年早逝，将星陨落，
武帝拆分军工集团的计划也被打断了。就在魏氏一族松了口气的时候，武帝选择重用霍光以维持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霍氏集团，同时暂停对匈奴用兵，并开始扶持其他的外戚势力以钳制魏氏集团。然而，如卫青般能征善战又身负众望的外戚并不好找，加上卫青本人又极为恭顺，因此武帝朝堂上的大体局面还是其乐融融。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只不过旗下暗流涌动从未停止。随着元丰5年卫青的去世，刘彻与魏氏外戚集团的关系开始急转直下。太初元年，武帝任命自己宠妃李夫人的哥哥李广利为2师将军，舍弃了魏氏集团的所有宿将老卒，并起炉灶组建了一支全新的军队。事实证明，李广利的军事才能远不如卫青。远征大渊用了4年，损失了数以万计的兵马，才只有1个惨胜。然而，向来对败军之将从不留情的刘彻却对李广利格外宽容，加封李广利为10亿8千户的海西侯。经此一役，李氏外戚集团蔚然成型。在大力扶植李广利的同时，刘彻也开始剪除魏氏集团的羽翼。天汉4年，公孙敖与李广利共击匈奴，失去了匈奴克星卫青和霍去病，两人大败而逃。皇帝这时候展现了他的双标，李广利毫发无伤，公孙敖却被逮捕入狱，进而被判处了死刑。尽管凭借着多年积累的人脉，公孙敖以假死的手段苟活了5、6年的时间，最终还是被搜捕出来，明正典刑。而早在公孙敖被揪出来之前，太始元年，公孙敖的妻子便因为被告发以巫蛊诅咒皇帝而被腰斩处死，全家亦被族灭。至此，刘彻与魏氏集团的矛盾只差一个火种便能一触即发。这个火种很快来了，征和元年一起诡异事件的出现，令刘彻与魏氏集团彻底走向决裂。当年夏天，刘彻发现有一个持剑男子突然出现在自己居住的建章宫中，他惊惧之下，当即便让卫兵将其逮捕。但那男子丢下剑后，竟很快便消失不见。刘彻盛怒之下，将看守宫门的值班人员全部处死。几个月后，又突然调来大批骑兵对上林苑大肆搜查，结果却也是一无所获。武帝顿时陷入极度不安之中，毕竟此时的他已年过60，身体每况愈下。而最担心的就是已做了30年太子的刘据会铤而走险，直接加速到登基。因此他派出大批酷吏，开始全面清洗魏氏集团。征和2年前91的正月，公孙贺家族率先被扣上巫蛊的帽子，被灭族。2个月之后，刘彻的女儿杨氏公主、朱翊公主以及长平侯魏抗也先后因卷入巫蛊案而先后被杀，连女儿也不能幸免。武帝的残酷可见一斑。为了避免落下杀妻戮子的恶名，刘彻急匆匆地搬去长安城外的甘泉宫居住，而由酷吏江充带领人马冲入卫子夫和刘据的宫中，展开大规模的挖掘。江充等人很快找到了大量巫蛊道具，太子犯罪成了板上钉钉的铁案。被逼入绝境的刘据听从了老师石德的建议，在逮捕并处决了江充之后，调动长乐宫的卫兵，正式发动了武装政变。令人意外又好像可以理解的是，武帝对儿子的举措似乎早有预料。他明确指出，太子刘据是被逼入绝境才做了迫不得已的事。随后他思维冷静地做出兵力部署，压制太子的起兵。极端悬殊的力量对比之下，太子的军队很快消耗殆尽。刘据本人虽然侥幸逃出长安，但政治生命已彻底终结。在心灰意冷的卫子夫自杀后，太子刘据的妻子、儿女也悉数被杀。而在隐匿了1个月后，刘据最终也在搜捕中落网，并在被逮捕前自缢身亡，反而替刘彻免除了父子对簿的尴尬。至此，曾经显赫一时的魏氏集团彻底宣告了覆灭。得益于刘据死得干脆，刘彻日后不断以各种行为艺术来修补自己好父亲的人设。有趣的是，元平元年，刘据的孙子刘询即位，给自己亲爷爷的谥号却是厉。虽然厉字本身有蒙冤受屈之意，但用于谥号却代表着不悔前过、不思顺受和知过不改。有人据此认为，刘据起兵造反并不是我们通常以为的那样逼不得已。此时暂且按下不表，站在后来者的角度来看，刘据到底做错了什么呢？回首刘据的政治生涯，我们不难发现，
刘彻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对其还是颇为信任的。武帝一度将朝廷的大小事务都交付给身为太子的刘据负责，他是真心想把刘据培养成一个优秀的储君，国家未来的主人。然而，刘彻推崇严刑峻法，任用酷吏打压朝臣。刘据代父执政期间，为了打造自己宽厚的政治形象，便私自对一些量刑过重的案件进行了平反。这一度引发了皇后卫子夫的警觉，她多次提醒儿子要揣摩皇帝的心思，不要依自己的想法办事。而刘彻虽然欣赏太子的宽仁，也表现出父亲的宽容和鼓励，但作为一个皇帝，他不可能允许自己的施政纲领被轻易否定，至少在他生前不行。从这也可以看出，每一个皇帝都不再是纯粹的人，而是被权力裹挟，不得不做出种种违心或不违心行为的政治生物。除了对一些案件的平反触动刘彻的逆鳞之外，刘据大肆招揽门客的举动也遭到了皇帝的不满。刘据成年后，武帝专门为他修建了一座院囿，取广博观望之意，称为博望院。我们天真的太子啊，他真以为父亲是希望自己多多招揽天下贤士，便毫无顾忌地在博望院安置了诸多宾客，其中甚至包括一些与当时主流政见不同的异端反对派。而武帝恰恰是最为反对臣下仰视之风的，哪怕在卫青、霍去病风头最盛之时，也不敢公开招揽门客。如果说插手朝政和公开仰视只是引发了刘彻对自己儿子的不满的话，那么卫子夫对后宫的失控，则为引爆这些不满提供了最佳的导火索。自王夫人、李夫人纷纷诞下皇子，一场后宫的暗战便悄然打响。卫子夫身为后宫之主，理论上占据着极大的优势，但事实情况却是，小太监苏文等人却借着各种由头公然诋毁刘据。史料中虽然并没有交代这些太监是受何人指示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后宫之中意图扳倒卫子夫、刘据母子的大有人在。对此，卫子夫曾主张坚决反击，但刘据却怀着妇人之仁表示宽恕，连反击都不反击。有一次，刘据进宫谒见卫子夫，过了很久时间才从宫中出来。小太监苏文便向刘彻报告说，太子调戏宫女。好在刘彻本身也是好色之徒，因此对此类事件并不在意，相反还向刘据的宫中增派了一批宫女。但当刘彻身体状况越来越差后，有一次病倒后，派太监常荣去召刘据入宫。常荣回来后对刘彻说，太子面带喜色。武帝刘彻便开始不淡定了。虽然最终武帝查明了真相，处死了常荣，但此类事件日积月累，还是导致了父子间的疏离。如果说刘据有什么翻盘点的话，恐怕只能是效仿晋国公子重耳，早早离开长安，并通过在外掌兵的方式来增加自身的政治筹码。毕竟有了扶苏的前车之鉴，即便刘彻本人真的下诏书要刘据自尽，他起兵反抗的胜率也能大幅增加。可惜的是，刘据本人是个坚定的反战主义者，必然不愿走这条路。综上所述，刘据最大的错误是身为太子、准皇帝不该有的幼稚和天真。这不是刘据的错，而是时代的悲哀。一个内心柔软的人，如果是个生活在现代的普通人，想必能平安喜乐地度过一生。可惜他生在帝王家，只能遗憾地以失败者的形象退出历史舞台。